来看这个非常有意思的局部绘制的工作流啊，它有意思的地方在哪儿呢？我们注意一下这儿，这儿呢我有一串数字，那代表什么呢？我们先不说，我们先来看这个流程。这儿呢我有一张图像是用 Flux 生成的，然后呢如果我这儿输12345678，那我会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绘制效果呢？大家注意，我会将整个的这个人物的衣服从金色的铠甲变成红色的铠甲，非常的漂亮。有没有发现？当然，它的姿势呢也有一些变化，因为我这儿的这个降噪系数呢是1.0。当然，这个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我们这个绘制的方法。然后呢，我将这个稍微的换一下啊，注意我换成234，那我得到的效果是什么呢？大家注意，是这边呢，我给绘制成了红色的铠甲。那同样，我们再来换一串数字，现在这串数字呢，我换成了567。那么我会将它右边的这个铠甲绘制成红色，那这就是这个工作流非常有意思的地方。你注意，我并没有专门的去绘制遮罩啊，所以说呢，大家会发现这个就非常的耐人寻味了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技术啊，这个技术的核心呢来源于这个扩展库啊，叫 OpenPOS Key Point Extractor。那么我们关于 OpenPOS 呢，其实有两种输出形态，很多人呢可能关注过啊。比方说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当我们估计出一个 OpenPOS 的状况的时候呢，基本上是有两个输出的。第一个呢是 Image，就是我们经常去看的这个；另外呢是有一个叫 Pose Key Point 啊，这个是一个什么东西呢？是一个 JSON 的数据。JSON 的数据呢，每一个点和线之间都有代表着不同的意思啊。那我们再回到这个文档上，大家看一下。那如果我们去看一下这个 OpenPOS 的一个文档的话，你会发现，那它的 POS 输出啊，基本上有两种格式，第一种呢叫 Body 25的，第二种呢叫 COCO 的。那我们是哪一种呢？我们是 COCO 的啊，因为你去看这个输出的，它基本上这个身体是这样来构成的，在这儿呢就分叉了，对吧？那如果你去看这个 COCO 的，是这样一个形态。Body 25的呢，就是单个线这样下来，所以说呢，格式稍微有些不同呢。我们默认的 OpenPOS 的预处理器输出的呢，其实是 COCO 格式的这样的一个人体的坐标形态。但是不管是什么样的，那它其实呢还是 JSON 数据。那顺便呢，我们扩展一下，就是说你如果是用人脸的，那么也会有一些固定格式，包括手的。它这儿呢有一些基本的形态啊，你可以去看这个呢，我们就简单了解一下就可以了。那这个扩展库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其实呢就是从这个 OpenPOS 它的这个数据里边，将你需要的那个 bounding box 啊，就是正好能框住那个框的那个部分给它拿出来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呢是可以做遮罩的，但是你要注意，由于 OpenPOS 它的这种骨架结构呢，其实是在某一个区域内部的，所以说呢有的时候它可能在边上，有的时候可能在正中间，那所以说呢，你就需要做一定的 padding 啊，把整个你需要的区域给它包进去。所以说呢，这是我们处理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一个事情。那这个的安装呢也非常的简单啊，大家只需要把它克隆下来就可以了啊，别的也不用去安装。那这个时候你就会有这样的一个节点，叫 OpenPOS Key Point Extractor，那么你就可以输那个数字，它会把对应的这个Bounding box 的框呢，给它显示出来。这个待会儿呢，我们会给大家做演示。那基本的状况就是这样。它这儿有一个比较复杂的工作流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你看你用什么方式去重绘啊？可选的你可以用 SD15 的这个 SDXL 的，或者是 Flux 的，这个都可以。这儿呢，我还是用 Flux 的，因为 Flux 相对于大家来讲可能会比较陌生一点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就看这个工作流怎么去玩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构建一个 Flux 文生图的工作流。这儿呢，我还是用一个金色铠甲的一个女武士作为提示词，然后呢，我这儿加上小红书的 Laura，权重给到0.8，采样器，我们把种子固定，25个采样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看一下生成的这个图像。这样我们还是生成一个方形的啊。
那这个呢，我们得到了一个正面的一个人物啊，这样我们绘制起来呢会更加的方便一些。下边呢，我们把它编一个组，然后呢，就是我们要利用这个 Open Pose Extractor 将这个遮罩给它组建出来啊，所以说呢，我这儿给它存储一下这个生成的图片。习惯上呢，我这儿叫做 Render Image，这儿呢，我们需要 get 一下它。会用一个 Open Pose 的预处理器将它取出来啊，大家注意啊，我们这个 Open Pose 的预处理器呢，我们尽量的把手和脸呢给它关掉，原因是因为手和脸是有自己的标准的，我们在看那个文档的时候可能也看过，大家注意我们这个手和脸部呢其实有自己单独的文档啊，所以说为了更加清晰的表述这个事情呢，我们会在这儿呢把这个手和脸给它关掉。这个分辨率的话呢，你可以按照我们现在这个来啊，就1024，然后我们会得到两个部分。经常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，这个我们也给大家强调了，就是说它现在是属于Coco 格式的一个人物的标注，而不是这个 Body 25的啊，这个你明白就可以了。那下边呢，我们可以用 Open Pose Extractor 将我们需要的这个部分给它取出来。那这个呢，我们需要原图片的宽和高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把它转成输入。那这儿呢，我们就需要有一个节点。那关键来了，就是这两个连上啊。我们虽然在这儿要用到的是 Open Pose，但是并不是这张图片，而是它的 JSON 数据啊。那这样我们需要写一个列表，这个列表的话呢，你可以参照这个来写啊。比方说我们现在要拿它的右臂，就是567。发完之后，我们得到的是一个 bounding box，也就是一个方形的框啊，有它的位置和它的宽高。这个呢，我们可以用它来构建一个什么呢？构建一个 mask。这个怎么去构建呢？很简单，用两个 solid mask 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我们构建一个和原图一模一样的黑底儿的 mask。我们将它的宽和高给拿出来，黑底儿嘛，所以说这个值是零。然后另外的话呢，我们还需要构建一个右臂所占的这个方块，或者叫 bounding box，它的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我们用白色去表示啊，所以说还是这个节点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是将这个 width 和这个 height 给它拿过来，而这个值呢则是一。然后我们将这两个 mask 呢给它组合起来，所以说我们会用到一个节点啊，叫 mask composite。跟图片那个用法是一样的，你只要分清楚哪个是圆，哪个是目标就行啊。黑底儿的这个是目标，所以说呢这样连过来，圆的就是这个。那 x y 呢，我们需要转为输入，然后将这个 x y 给它拿过来。那 preview mask 呢，可以有两种方法啊。第一种呢，我们就直接 preview mask。你注意这个。添加的这个方法啊，就是叠加的方法，我们选 add，不要选 multiply，multiply 的话呢，白色就成没了啊，那就是这个区，这个区正好是它右臂所在的这个位置啊，就是为了看得清楚呢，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预览的方法，叫做 image and mask preview，这个时候我们既需要这个图片，也需要这个 mask，那我们将 image 也拿过来，这样就看得比较清楚了啊。那这就是我们在文档里看到的，就是这个区域它现在呢其实是按骨架来做的，所以说呢它并不能把这个完整的给它包上啊，所以说你需要适当的将这个给它扩大，所以说往往我们是需要有一个 pose mask 这样的一个操作的。比方说呢我们扩展100个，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将这个手臂呢完整的给它包起来了，然后呢我们将这个 mask 给它设置一下，所以说我用一个 set node。这个名字呢，我就叫 Impent Mask，编个组，这个呢也就 OK 了。那下边呢，其实就是一个重绘，那重绘就有很多方法了啊，你可以采用普通的重绘，也可以采用阿里妈妈的那个 ControlNet 进行重绘。这儿呢，为了方便，我就直接重绘就可以了。所以说呢，我用 Impent Model Conditioning 啊，然后把能连的先给它连上，注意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需要有一个正向提示词，但是这个正向提示词呢不是原来的，因为你要改这个嘛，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儿会有一个 clip in code，然后呢再连过来，
提示词怎么写呢？你可以把主干的提示词拿过来，把你想改的这个部分给它写上去啊。比方说，它这是一个人物，然后呢是在一个金色的铠甲里边，然后呢，我现在给它换一下啊，我把这个金色铠甲直接给它换成红色铠甲啊，就这样就可以。那反向提示词不用改，VE 不用动，重绘图片。下边呢是一个采样器。这个采样器呢，我们可以直接复制一个过来，也可以啊。这我改一下吧，fixed 25步采样，一，跟生图的时候保持一致就可以。我用1.0。那我这个工作流是更好的让你看到效果啊。其实呢，它在使用上可能我这样设置，比方说这儿设置1.0是不是合适？这个呢，不是我们这节课研究的重点啊。我们只是看这种方法能不能非常方便的把它绘制出来。下边呢，我们直接采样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 mask 我既没有做 blur，也没有做什么特殊处理，但是你会发现啊，做的这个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啊。那就是现在它的右臂就变成了红色。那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左臂。左臂的话呢，我可以用一下2、3、4，注意一定是 Coco 的。现在右侧这个部分你会觉得很怪异啊，包括手这个就是因为我这用1.0啊造成的。另外有人说这个红色为什么没绘制上去呢？是因为左侧这个可绘制的像素空间还是有点少啊。所以说呢，我建议大家做的时候呢，可以做一下 resize，简单说明这个问题啊。或者是 upscale 嘛，我们给它缩放到原来的1.5倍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更大一点，那绘制的区域呢也就更多一点，当然采样速度呢也就变得更慢啊，但是我们可能看到这边的效果呢会更好一些。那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会用这种绘制方式，这种绘制方式我这儿给到1.0，是为了让大家清楚的看到这个效果。其实呢，我可以加上一个 Ctrl Net，用 Tile 这样的方法来保证一致性。但是你要注意，如果我现在把它扩展到1.5，这个采样已经很慢了，我再加一个 Ctrl Net，这个我演示起来就会很困难啊，因为我们重点还是在这个地方啊，你怎么让它看到这个效果？所以说呢，这个地方你在真正使用的时候自己去优化就行啊，我这儿呢只是一个实例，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时候左侧呢就非常好的被绘制出来了，这是左侧，这是右侧。当然呢，我们也可以绘制再大一点，越大这个绘制的效果越明显啊。比方说呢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想把整个的这个人物的主体给它绘制一下，这个我们可以用12345678，这样就行吧。12345678，我们看行不行？这儿我们给它换成12345678啊，我们再来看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就把它整个都包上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得到了这样的一个效果啊。当然还是说，由于我现在这个区域设置的可能不太合适啊，所以说在这儿啊，或者说这儿呢，会有这样的一个非常硬的边儿，这个不用管啊。我们只是说绘制的手法嘛，或者说这个遮罩是怎么产生的。大家会发现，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呢，可以让整个的这个铠甲呢都得到了重新的绘制。所以说，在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去取到某一个身体上的一个部分，不太容易去取啊。比方你要是用任何的 segment anything，或者是其他的 bbox 的 detector，那你要获得某一个位置，有的时候不太容易描述啊。但是呢，你要是用这样的图呢去描述，可能就好一点。比方说，我想知道它的左腿上面的这个部分，那就是8和9之间；那右腿的这个大腿的部分，那就11、12；小腿的部分12、13。那你这样就会更准确一些啊。所以说，在某些场景下呢，这种方式呢其实更有效果的。当然呢，我建议你做的时候把这儿呢稍微优化一下啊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给大家讲了一个特殊的去选取人物身体部分的一个方法，生成一个 bounding box 的遮罩，然后去完成重绘。大家呢可以自己去试一下，在某些场景下应该是非常有用的啊。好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